这羊啊，还是真遭罪呀！斌哥和燕姐呀，今天同时中招了，浑身冒虚汗，然后呢，哪都疼。现在是晚上哈，斌哥和燕姐都已经躺了一天了。早晨呢，昨天晚上啊回来的时候啊，就感觉到不舒服，但是没有那么严重。然后呢，上午呢，我和燕姐都说都有不同的这个反应嘛，说再坚持坚持。我俩还包的3大馅饺子，结果啊，这饺子没整太吃利索，就是来劲儿了。哎，这家难受的。所以说下午我俩就躺了一下午。燕姐呢，现在还没起来。都说吃点这个维 C 啊比较好，山上的水果都冻了，我给它榨汁儿，还比较凉快，喝的也比较舒服，还不浪费食材。啊，哎呀，这个喝点梨汁儿哈，我弄了好几个，苹果呀，还有梨呀哈，都有点冻了，有点冻了也不要紧，也不影响喝汁儿啊。一会儿啊，儿子过来给送点这个体温计，体温计啊也弄没了，嘿嘿，得从山下再往上弄。所以说这个阶段啊，家人们呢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真的阳了呢，怎么说呢？还是比较难受。今天呢，我应该是第一天哈，浑身酸痛，嗓子干咳。那么这会儿呢还好一点，起码能起来了，榨点果汁嘛，我俩一会儿都喝点。燕姐不行，燕姐还在那儿卧倒。看看这个汁儿哈，哎，这就是冻梨汁儿，您尝尝。哎呀，还不错的，非常不错。哎，赶紧给燕姐喝点，凉快。燕儿，来，你也来喝点来。这个还挺凉快，也挺甜。是不是？这是那个梨也都冻了，我把它榨成汁儿了，冻梨汁儿。大牙。把它都喝了。喝着能舒服点，是不是？这咱俩也是在补充维 C 呀。没躺了。哎呀，真是，看这早上啊，我俩就弄那么2盘饺子，也没吃了。真的是吃不进去。刚才孩子打电话啊，说体温计买不到，布洛芬更别想。幸亏啊，车上还有点这个补充的药品，要不然可真没有了。也是昨天晚上我们回来可能是冻着了，因为这个大巴房车呀，闲置了将近2天嘛，回来还得打取暖器，所以说呢，一打它的时候啊，需要一个过程。基本上，差不多啊2个小时的车里才热，电热毯呢也是后开的，所以说刚开始昨天晚上回来的时候啊，就给我俩冻够呛。那么早晨起来，哎呀，就别说了，希望这个阳啊很快过去。这继续弄果汁儿，这是苹果，刚才那是冻梨。挺好。晚上吃啥呀？还不知道。你说不吃啊，肯定得饿。我俩就中午吃那点饺子，你不吃肯定是要饿。那后半夜现在才6点多钟，你不吃肯定是要饿。
你吃吗？你真不知道吃啥。其实家人们大部分有些都阳过了，是不是？也就照这几天。我这会儿还是比较不错的，感觉还是比较不错的，没有太难受。下午难受啊，下午那家伙难受的不得了，浑身疼啊，趴在那个被窝上啊，就一点都不愿意动。买这老些呢，这买的这是冰棍儿，这是酸奶，酸奶，你给买这么多水果，这还有药啊？药，这是哎呀，我这是天，冰棍儿，然后这里面那个饼是个饼，是个饼，先放冰箱里吧。哎呀，把饭店的拿走。哎呀，还有罐头。燕儿姐呀，37.5度。再看看斌哥，斌哥也是37.5度，这高烧啊，都一个度数，挺有意思啊。哎呀，趁现在愿意动弹，弄点啥呀？晚上还得吃一口啊。这个呀，就给欧姐，让她也来点罐头补一补。不能进呐，就放到门口，给它放这儿就行。哎呀，这是。还得去看看小黑一家，小黄刚刚都喂完了，再看看小黑他们怎么样。哎，这画的呀，哎，哎呀，这家伙造的啊！来，别把我看看来。哎呀，嘿，让你狗崽子，这好了，别把我了，嘿啊！你看，嘿嘿，都出来了。这是你造的呀！应该今天难受也没收拾。你看看，水也没了，粮也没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啊，奶糖是不是？好，别弄我了，我给你们拿粮。哎呀，在这就有粮。哎呀，还是有点冷啊。今天斌哥不舒服啊，你们就多吃点狗粮吧。看，来，哎，去，还得去给你们打点水。好了，黑哈。哎，看这狗崽多大了，现在看看，哎，都往身上了，还开始。哎，好了哈，好了，黑，好了，啊，明天我再给你们收拾吧。今天实在是难受了。都回来，都回来。都回来吧。哎呀，去整点水。哎，这拿来，这下狗仔就开始吃上了。哎呀，用水。哎呀，渴了是不是？都过来喝点水来。哎呀，这几个小狗，再难受啊也得管它呢，你不管就不行。都来了啊！这一个胖墩墩，一会儿就回去吃粮吧哈。今天斌哥就太难受了，就不跟你们整其他的了啊！哎呀，好了，都回去吧，去吧。哎，走了，斌哥也该上车了。哎，走，去，都回去吧你们。好了。哎呀，好，都回来吧。哎呀，都回来吧哈，去，都进去，有奶糖。哎，你看看，
哎，好了，现在实在是太难受了，我就不搭理你们了。